究竟什么样的轮船才能摧毁这100块钢化玻璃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首先派出是一艘小型快艇，它的速度非常的快，动力也非常的强，看看它能冲破几块钢化玻璃呢？这就停了。看来这钢化玻璃确实结实呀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直接派出一艘超大型观光游艇，这体型比钢化玻璃都要大了。对了，最近老是被你们电摇刷屏，这次我没有做任何设置，你们想怎么发就怎么发。好家伙，这钢化玻璃在它面前变得是脆弱不堪，但没想到就算是这样，也只摧毁了一半的玻璃。那这次我们派出天鹅船，它体型小巧，看看能不能从下面直接钻过去呢？这就尴尬了呀，连1块都没有通过。那我们就派出一艘救援船，它皮糙肉厚，身体也比较结实，动力也是非常的强劲，但还是没有办法穿透所有的玻璃，这玻璃也太坚硬了吧。那我们再派出一艘观光游艇，它迈着自信的步伐，二话不说就冲了上去。本以为它很快就停了下来，但没想到它竟然差一点点就穿透这100块玻璃，这可真是让我们刮目相看。不过非常可惜，就在最后1块玻璃停了下来。那下面我们派出一艘巨型运沙船，它的体型也是非常大，这冲击力一定很猛吧？果然，前面的玻璃根本就抵挡不住它的进攻。但随着不断的推进，运沙船的压力也是越来越大，最终还是失去了动力。那我们必须派出重量级选手，一艘巨型舰艇。如果连它都没有办法突破这100块钢化玻璃的话，那我就没招了。好家伙，没想到就算是舰艇也无法通过这100块钢化玻璃呀！